大家好。那1年前我有发布这一台车子，就是说它有几个缺点嘛，那就是加油不方便，那再来就是前轮会有异音，还有一些比如说像一开始发动的时候会有那个机电的声音嘛。那骑乘1年来之后，除了机电的声音不能改以外啊，其他的小缺点都能做改善。那我今天就来自己动手换一下这个前面 CBS 的来令片，因为这个部分的话，它有时候刹车会有异音，或者是说在骑乘的时候会有异音。那我买了一组就是金属成分比较少的来令片，那听说对这个会有改善，刹车的部分异音会有改善，所以我今天就来动手换一下。那等一下的影片呢，会用缩时摄影的方式，因为我换的有点久了，我不是很专业。那当然自己换还是不是为了省钱啦，就是跟大家讲说这个要怎么换，然后换完之后会有什么改善。那等一下换完之后啊，我就大概去路上试乘一下，看有什么感觉，我再来跟大家分享说我们这个小问题是不是能自己改善。那我买那个金属成分比较少的来令片啊，大概是350左右。如果你买回来自己买回来不会换的话，可以到机车行，那工本费大概是200，也就是说你大概会花550左右的那个费用。那我自己换的话，可能预估30分钟内可以换完了，因为还蛮简单的，构造是蛮简单的。那我们走吧，接下来就看怎么换。
经过我刚才试骑了一下，我发现真的很有用哎。就是说我刚才换的那个来令片的新的来令片，那我等一下拍一下给你看，这个。我买的这个牌子的来令片呢、我刚才在刹车的时候啊，完全没有声音，而且就是它蛮顺的。那之前有少部分的车主啊，他是不是你在比如说在慢速的时候，或者是下雨天有水的时候啊，它会滴滴滴啊，那种摩擦金属的声音嘛？那这个部分呢，我刚才换下去，哦，完全没有声音，而且它有一种就是有一种比较柔软的，那刹车的时候可能会比较柔软的那种感觉，那个拉力片啊，可能就是我讲的金属成分没那么多。那这是旧的，哦，旧的原厂的那个来鳞片换下来的。那看来这一次换的，算是值得哦，因为它的效果有出来。那也就是说，推荐给大家啦，因为这台车目前真的过了1年，路上骑的人是有，但是还蛮少的。那可能也就是我有上网 Google 一下一些缺点吧。那最讨厌的缺点就是这个，看来是换来鳞片就可以解决小问题啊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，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说，骑乘1年之后啊，哪些缺点是可以实际改善的。那我自己也是动手换换看啊，那看起来今天这样是蛮成功的。好，那谢谢大家的收看哦，谢谢。